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中老年讲堂。如果您觉得糖糖的视频还不错的话，可以点击订阅并给糖糖点个赞，还可以分享给您的朋友，同时点亮小铃铛接收最新动态。您的支持是糖糖最大的动力。今天糖糖要给大家分享的是，晚年这样养老会把老人养成废物，退休人一定要警惕。出门在外，尤其是坐车的时候，年轻人会习惯性的给老人让座，仿佛是一种约定俗成的行为。但这实际上并不就是对老人好，真正的尊重应该是用心倾听老人的真实想法。大连就有一位叫做刘增胜的76岁老人，决心要与这个习俗做对抗。他认为自己身体好，能站着就站着，不需要被区别对待。退休后，刘增胜和朋友在旅顺开了个工作室，收藏老式放映机和胶片电影。每天两趟地铁，一趟公交车，一来一回很难避开上班高峰。为了不被让座，他会找个角落，脸朝外，背对乘客。但还是常有年轻人给他让座，一来二去互相谦让，拖延许久。为了避免尴尬，他在朋友的建议下，在胸前挂了一块写着勿需让座的 LED 显示牌。每天上车，刘增胜还特意挺直腰板，带点理直气壮、雄赳赳的感觉。他想告诉所有人，自己没有老，只是一个满头白发的壮小伙儿。刘增胜说，不是老人就需要让座，身体硬朗的80岁也可以不让座。但如果有需要，即便是年轻人也该给他们让座。一夜之间，刘增胜无需让座的照片走红网络，不少网友赞赏他的作风，称他为硬核老人。刘增胜说，他做这件事并不是希望所有老人效仿，凡事要讲究量力而行。他更想传递的是一种老人和年轻人互相平等、互相理解的理念。一直以来，尊老都是我国传统美德，年轻人对待老人要保护、要孝敬、要给他们让座，儿女们对待年老父母要让他们享福，不让他们做饭、洗碗、做家务。初心是好的，但行为上往往容易矫枉过正，形成一种老人就是老朽、没有自理能力、需要年轻人包办一切的偏见。以为只要给老人吃好喝好，满足生活物质和安全的需求，让他们安度余生就是最大的孝敬，却不曾想这种废物式养老不仅会加速衰老，更是对他们最大的羞辱。随着物质生活提高，绝大部分老人生活是能够自理的，他们欠缺的是和年龄对抗的自由。要知道，老人最大的痛是服老。假设一个人能活到80岁，从退休算起还有20到30年的时间，如果什么都不干就是等死，将是多么残酷的事情。尤其是空巢老人、留守老人、失偶、失独、失能老人，孤独感会让他们产生厌世情绪，甚至伤及身体健康。美国芝加哥大学有研究表明，长期孤独会使早死风险增加14%。如果对老人的孝敬只是靠给钱买东西，一味提供物质而忽视心理需求，只会加速他们死亡。但可悲的是，当老人对新鲜事物产生兴趣，向年轻人讨教，不少人会表现出不耐烦情绪，知道这个干啥呀，好好带孙子就行，说了你也不懂，你都这么大岁数了，学不会的。简单几句话就割断了他们与社会的联系，这样的生活怎么会有奔头、有意义？对大多数人来说，有作为才会有快乐，老人也是一样，他们也有自由意愿、有归属、尊重和自我实现的需求，这些方面与年轻人无异。所以我们要打破社会对老人的固有认知，充分尊重他们的各种选择自由，让老有所学、老有所为以及老有所乐紧紧连在一起。学习自由，活到老学到老，根据老人的不同情况，让他们学其所爱，与社会产生联系，能大大抚慰老年人的精神生活。山东巨野的江淑梅曾经是9段文盲，完全不识字，后来丈夫去世，江淑梅孤独到了极点。60岁时，她听人们说读书是抵抗寂寞的良药，于是她决定开始学字。每一天家里都传来声音，乖孙女，快告诉姥姥这个字怎么写。好女儿，你教教你老妈怎么查字典。江淑梅很好学，身边的人都是她的老师，广告、说明书、电视字幕都是她认字的教材。
令人欣慰的是，家里的每一个人都非常支持，他们觉得满足老人的愿望才是最接地气的孝顺。很快，江淑梅把常用字都学会了，开始沉迷书海，大量阅读。70多岁时，江淑梅尝试着将自己的故事写出来，还成功发表了，这给她带来了无比的自信。于是江淑梅每天笔耕不辍，努力写作。76岁时成功出版了《乱时候穷时候》一书，还卖出了7万册。到目前为止，她已经出版了5本书。江淑梅的事迹让人震惊，不少人称她为传奇奶奶。但其实从60岁到76岁，整整16个年头，是小学到大学毕业的时间。凭什么年轻人可以用16年完成人生转变，老人却不能？很多时候，老人都缺少一个学习尝试的机会，只是社会的偏见让他们止步不前，固步自封而已。工作自由。由于生活方式、思维方式的脱节，在年轻人观念里，老人总有种种不符合时代的缺点。他们早已习惯了老人无法工作的现状，只能跳跳广场舞、逛逛菜市场、带带孙子。但去年年初，阿里巴巴发布的一则招聘信息彻底打破这一思维定式。招聘岗位叫淘宝资深用户研究专员，只针对60岁以上的老年人，需要在中老年人圈子中有号召力，能以中老年群体视角出发，深度体验亲情版手淘产品，发现问题并反馈问题。关键是给出的薪水待遇非常高，年薪范围是35万到40万。招聘信息一出，全国老人纷纷报名。从简历可以看出，老人个个身怀绝技。65岁李璐是杭州市广场舞协会副秘书长，也是社区知名的体育达人，练拳练舞样样拿手，电脑音乐也样样精通。67岁的熊昌烈出版了一本叫《资本圈》，在美国、中国、加拿大图书馆都有收藏，网上已经卖断货了。他希望能送一本给马云。71岁的张中林喜欢跳舞，09年开始在西城广场组织舞蹈队，已经有200多名学员。有人还惊奇地发现，求职者中不乏清华北大毕业生、博士、硕士等高学历人才，甚至有人用双语进行申请。不可否认，老人的工作能力随着年龄增长有一定的衰退。但科学研究表明，60岁时大脑处理的信息量是21岁时的4倍。开朗的老者即使到了90岁，依然思想活跃，而且知识丰富、见多识广、洞察力深刻是老年人的优势。与年轻人相比，他们的创造力并没有消失，甚至更强。交友自由。要想度过幸福晚年，除了要学习自由、工作自由，更重要的还有情感生活的自由。目前，我国有1.2亿老年人，其中60岁以上丧偶的老年人有4500万。由于各种原因，他们情感生活不尽人意，有的为了子女避免家庭冲突，隐忍自己的感情。有的丧偶后孤独寂寞，虽子孙满堂却晚景凄凉。在我看来，无论是哪个年龄的人都有交友自由，感情生活都应该受到尊重。曾有朋友留言说，自己中年丧偶，一人含辛茹苦将2子女抚养成人，并将他们送到了国外生活，可面对空荡荡的房子，却连个说话的人都没有，十分寂寞。后来通过婚姻介绍所，他结识了一位离异女干部，两人一见如故，相谈甚欢，两人决定再婚，但子女却坚决反对，认为他临老入花丛，为老不尊。就这样，好好的一段姻缘被深深拆散，他为此非常伤心。俗话说，少年夫妻老来伴，年轻人要追求爱情，老年人也一样，这并不是什么丑事。如果子女不尊重父母的情感选择，对老年人交友横加干涉，只会徒增痛苦。婚姻专家认为，老年人再婚，生活上可以互相照料，精神上互相慰藉，有利于老年人的身心健康。而且父母和子女关系是平等的，不应该存在一方强大另一方弱小，一方决策另一方服从的关系。即便在身体功能受限的情况下，老人也依然有自主选择的自由。真正的尊重不是自以为是的干涉，而是用心倾听和了解老人的真实想法。在不少老人心里，年龄只是数字问题，
能走能跑能折腾的话，谁不想像个小伙子小姑娘一样接触多姿多彩的世界。实际上青春对任何人都没有设限，老年人也能成为人群中最闪亮的明星。2019年中国国际时尚周，100位中老年超模亮相开场大秀，表达中国女性的时尚和无灵感，也改变人们对中国大妈的刻板印象。一些艺术家用手中的镜头展现老年人生命的厚度。厦门摄影师小野杰西为85岁爷爷拍摄了一组帅气时尚的照片，使其被誉为中国最帅气老伯伯。80岁的乌镇老妇胡辉不仅会网购在线交流养生、穿衣搭配，直播和抖音也被她轻松玩转。网红奶奶名不虚传，不管活到什么年纪都不要被刻板印象捆绑自己，老人照样能绽放人生的光彩。每个人都有年轻的时候，老人也同样，他们也曾有过梦想和追求，或许是因为生活和家庭，他们选择了放弃。步入晚年后，他们的心愿更应得到每一个人用心的尊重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您有什么看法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，别忘了分享给朋友一起讨论。 YouTube 和 Facebook 都能找到糖糖哦，期待看到您的关注与互动。